台东富冈渔港一艘渔船近日在大武外海作业的时候，捕获一尾长约 2.5 公尺、重达 12.6 公斤的地震鱼。船长指出，这阵子花东地震密集，捕获地震鱼的数量大增，上个月初到最近几天，至少已经捕获了十多尾的地震鱼。船长举起这条长约 2.5 公尺、重达 12.6 公斤的地震鱼，这是台东富冈渔港一艘渔船近日在大武外海作业时捕获到的地震鱼，学名又为黄带鱼。陈信船长指出，这阵子花东地震密集，捕获的地震鱼数量大增，上个月初到最近这几天，至少已经捕获了十多条地震鱼。而业者表示，地震鱼可以吃，目前市场行情一公斤约200多块钱，吃起来口感类似豆腐。市面上的话，大概一公斤200多块，它比较我们讲比较水啦，它比较水鱼啦，一看嫩啦，它水啊呢，客人吃起来是像豆腐这样啦，对。不过水产试验所东部海洋生物研究中心助理研究员吴瑞贤指出，这些所谓的地震鱼其实与地震现象并无科学实据，只要掌握栖地还有习性，其实天天都能捕获。记者陈彦如台东市报道。